欢迎大家继续收看兄弟连细说 Linux 配套视频，我是沈超老师。在屏幕上有我的微博，还有我们兄弟连的官方论坛，欢迎大家通过这样的方式跟我们进行交流和沟通。本节课我们继续来讲解 Linux 软件包管理，这节课呢我们继续来讲 Linux 的软件包管理当中安全包管理的命令管理方式。这些内容较多啊，在这之前我们已经讲过了安全包呢命名规则和它的依赖性，然后也已经学习过了安全包的安装和卸载。那么本节课呢我们来学习安全包的查询方式。注意安装和卸载这种方法用亚模安装和卸载更为简单，因为它会自动解决依赖性，但是我们的查询就只能通过安全命令来查询，亚模是没有一个查询方法，它是不能没有安全包手工查询，查询的内容这么多，它是有查询的，但是查不了这么多信息。那也就是说安全包的查询安装可能不会用，但是查询是一个非常常用的功能，我们不管是通过手工安全包安装还是通过亚模安装，都可以用我们今天讲过的这种方式来进行查询，都可以这样查询。那今天我们首先来查询这个软件包是否安装，使用的选项是杠 Q 后面加包名。这里注意我们已经在说如果操作的是已安装包，那么后面跟的应该是包名，那这个包既然已经装完了，所以是一个已安装包，所以查询的时候只要加包名即可。杠 Q 是 query 的意思，查询的意思。那我们执行一下，非常简单，执行一下 npm 杠 Q 后面加包名，我们上节课已经装好了阿帕奇包，那这个时候回车看就能看到它的相关的版本等等信息，如果看到这些内容证明阿帕奇包正确的安装过。那如果是一个没有安装的包呢，比如说把阿帕奇后面随便打点乱码，它就会查询完之后告诉你这个包未安装 not install。 这就是简单的查询方法，非常简单。除了加杠 Q 之外还可以加杠 QA，A 的意思是 all， 它的作用是查询所有已安装 RPM 包。那这个时候看只要打 RPM 杠 QA 直接回车即可。注意像这样的查询命令是不需要一定在这个目录当中执行的，我们说过了操作的是未安装包，为了要让操作系统可以找到这个包，我一定要进到这个目录当中，或者我要用折旧路径。但是我们说查询它是在我们的系统当中的这个后台数据库当中去搜索，所以我在任何位置执行查询命令都可以执行，而不需要一定进入我们的光盘当中的 package 这个目录当中。那也就是说杠 QA 这两条命令在哪里敲都可以，所以回车啊看就会列出系统当中所有已经安装过的包，这就是杠 QA 的作用。那我们已经学过了管道符，加管道符后面加 grep 后面加包名，就会列出所有跟阿帕奇相关的包。 RPM 杠 Q 来查询包它只会查出来这一个包本身，如果是加杠 QA 用管道符的方式来查，就会查出只要包含有阿帕奇关键字的包都会列出，那么这两种方法都可以查询这个包是否安装。那么个人习惯用哪一个看你们个人，随便哪个都行。第一种查询方式是查询这个包是否安装，非常简单。第二个方法是查询这个包的信息，使用的选项是杠 I information。 大家注意这个包信息是组建这个包或者说写这个包的时候就已经写好了，保存在这个软件包当中，那我们就可以直接用杠 QI 加包名的方式看它的信息。那我们看看 RPM 杠 QI 后面加包名，回车就会列出它的基本信息，比如说包名版本，这个包呢组建时间看 building date， 这个包的安装时间，包的相关的信息官方网站，等等一些简单说明，这就是它的相关信息用杠 QI 来查询。那能够查询已安装过的包的信息，那我能够查询没有安装包的信息吗？那我们就说关键要看这个信息是在什么时候生成的，如果这个信息是在安装之后产生，那肯定不能查未安装包。但是我们说了 RPM 包的信息是
组建这个包、生产这个包的时候就已经写好了。所以不管你这个包是否安装，其实都是可以查它的相关信息的。只要在我的选项之后再加一个杠 P 选项。P 的意思是 package， 也就是说查没有安装的软件包的信息的。那么这个时候如果是用杠 P， 后面跟的就不能是包名而是包全名。因为我们说如果操作的是未安装包，后面一定要加包全名。哎，那我们试一下，在当前目录下有很多软件包，那随便找个包，假设这个 ZIP 包压缩包，那么 RPM-QIP 后面加 ZIP。 注意，因为我们加了杠 P， 它操作的是未安装包，那这个时候后面就一定要加包全名。那么虽然这个包没装，但是因为它的信息是生产这个包的时候是就决定好了，所以照样可以看到的信息。比如说看安装时间是 not install， 没有装，但是可以看到它的相关内容。那也就是说查询是可以加杠 P 查询未安装包的相关信息。那我们说啊，为了简化记忆，超哥还是建议大家只记安装和卸载需要加包全名，其他的只加包名即可。像这样查询未安装包的信息用的不多，也并不是太常见。那为了简化记忆，大家可以不用背，那么用到了真要用的时候百度一下，或者看一下这个视频，看一下我们的幻灯片就可以了。记还是只记安装和升级需要加包全名，剩余了只加包名，这样更简单。好了，这是查询包的相关信息。还可以干嘛？查询软件包文件的安装位置。那我们说啊，既然是包，它里面就应该不止一个文件，那么它的安装位置是固定的，或者说是默认的，是在生产这个包的时候就决定好这个包中的文件装到哪里是合格的，或者说是合理的。那么 RPM 包其实是可以手工指定安装位置，但是手工指定安装位置会带来一系列的比较麻烦的操作。比如说我们的服务管理命令就会找不到 RPM 包安装的这些功能服务，很多服务它去搜索的位置都是默认的，那这个时候如果我手工指定位置没有安装的默认位置下，都会带来一些管理上的不方便。所以我们并不推荐 RPM 包手工指定安装位置，还是使用它自带的默认位置。那虽然我们不推荐去改它的安装位置，但是我们总可以去查询它的安装位置。使用选项非常简单，杠 QL。Q 还是查询 query，L 的意思是列表 list 的意思。那么我们执行一下，非常简单，看查一下阿帕奇包它的文件装哪了呢？杠 QL 后面加包名回撤，大家就会看到这么多的包，全这么多的文件名全都是用绝对路径列出的。那比如说这就是阿帕奇的配置文件，它就是通过这个包装出来的。那我们看到的这些绝对路径的文件其实都是通过这一个包装出来。哎，这是查询包中的文件装哪了。那我们说了，包的安装位置，包中文件的安装位置是组建这个包的时候就决定的。换句话说，我加一个杠 P 选项就应该可以查这个包，虽然没装，但是我也应该能查到它打算装哪。哎，比如说刚刚的这个 ZIP 这个包虽然没装，但是我只要加 RPM-QLP 后面加它的包全名。注意，如果操作的是没有安装的包，就应该跟包全名。那么这个时候看看回车，就可以查询到它打算把文件装哪。虽然没装，但是如果它装，它就会装在这几个位置，因为它的安装位置是组建包的时候就决定好了。哎，这是查询未安装软件包的位置，只要在杠 QL 后面加杠 P 即可。哎，不难，非常简单。那我们刚刚是说知道包名如何查询这个包中的文件装哪，那如果我知道的是文件名，那么是否能够查询这个文件属于哪个包呢？哦，幻灯片这块写的是包名，稍微改一下，这块应该是系统文件名。哎，
查询系统文件名。好了，查询系统文件名。那如果我知道的是文件名，那我能不能反过来追查它属于哪个包呢？当然是可以的，当然是可以的，只要跟选项杠 QF 即可。F 是 file 的意思，它的作用，注意后面跟的既不是包名，也不是包全名，而刚刚超哥不小心把这块就写错了，这块时候就提醒大家，反而注意，这后面跟的是系统文件名，啥意思？首先它不能跟包名，也不能跟包全名，其次跟的这个文件名不能是你手工自己建立的，也就是说这个文件必须要是通过包装出来的，才能反向追查它是属于哪个包。但是如果这个文件不是通过包装出来，比如说我人为手工创建，或者系统自动生成的一些临时文件、日志文件，这些文件都不是通过包装出来的，你要想反向追查是找不到它是哪个包的。很简单，执行一下。那我们已知啊，这个是没有装的，那我们来已知啊，查一下阿帕奇，哎，查一下阿帕奇包中的文件装哪了。那我们说已知这个文件是通过阿帕奇包装出来的，那我看用 rpm-qf 后面加这个详细文件的绝对路径，它就会反向查出来这个文件是通过阿帕奇包装。那通过这样查出来的也可以，那任何一个其他文件呢？我们已经知道在 etc 目录下保存的是我系统当中的一些常见的配置文件，这些配置文件绝大多数都是通过包装出来的，比如说这有一个 YAML 的配置文件，我想看看它是通过哪一个包装出来的，就可以加 rpm-qf 后面加 YAML 加文件名，哎，它就会找到它是通过 YAML 3.2.29 这个包装出来的，哎，这就是杠 QF 的作用，非常简单。那么最后一个查询是查询软件包的依赖性。我们已知啊，软件包安装的时候非常讨厌，它有很多很多的依赖包，那我是否可以知道它装这个包打算依赖什么包？我们前面是通过安装过程报错来看它到底依赖了哪个包，但是 RPM 包是可以通过杠大 R 选项来查询这个包会依赖哪些包，哎，格式非常简单， rpm-q 大 R， 注意 Linux 是严格区分大小写的，后面加包名即可。那我们来看看阿帕奇包 q 大 R， 哎，我说了，如果这个包已经安装，就不需要一定要在刚刚那个 package 目录当中，在任何目录都可以查询，所以大家就会看到啊，要装阿帕奇需要装这么多的包，哎，这些包必须全部已经装完才可以正常安装阿帕奇，这就是它的依赖性。那查询已经安装过包的依赖性没有什么特别意义，那肯定还是常见的应该是查询未安装包的信息，只要在杠 QI 后面加一个杠 P 就可以查询，如果装一个打算安装一个没有安装的包，它会依赖哪些包的信息。那如果知道了这个，我就可以手工去解决它的依赖性。那么我们来尝试一下，这个时候就必须进入到 MNT CDROM Package 这个目录当中，因为我们是要操作的是未安装包，后面要加包全名，那要加包全名的话就要进入这个目录或者用绝对路径，看 rpm-q 大 R P 后面加 ZIP 这个包，哎，如果打算装这个包，那么你需要这些东西做支持，既有库又有包名都是可以的。哎，好了，这就是查询软件包的依赖性。好，那么这节课我们讲了 RPM 包安装和 RPM 包手工管理当中的 RPM 包查询方法。哎，里面的内容较多啊，所以啊分的可能比较细。那么这节课呢，我们主要学习的是 RPM 包查询，用杠 Q 可以查询这个包是否安装，用杠 QA可以查询系统当中所有已经安装过的包， A 是 all 的意思，用杠 QI 可以查询包的信息， I 是 information， 用杠 QL 可以查询这个包中的文件装哪， L 是 list， 用杠 QF， F 是 file 文件的意思，后面跟系统文件名，
可以反过来查询这个文件属于哪个包，用杠 Q 大 R 可以查询软件包的相关依赖性。这就是本讲的内容，那么我们下节课再见。如果你想和我交流 Linux 学习的问题，可以登录兄弟连官方论坛，你就可以找到我。如果你有任何疑问，如果你想获取 Linux 的更多学习资料，请关注细说 Linux 微信公众账号，你就可以找到我。